来，像我们刚才讲这一个有没有？这个工具有没有？就锚点工具，我们刚才不是说针对两侧直线地方的锚点去点它拖移，是会变曲线，直接点它，就两侧变直线。那其实这个就跟我们不是之前在讲这个直接旋chuyển工一点到之后，点到这个锚点，上面是有锚点属性，就等于这个东西啊，将选取锚点转为平滑。我看，它如果点这个转为尖角，是两侧变直线段，就等于这个功能了，就我们上次教这个功能。它只是把它做成工具，你有没有利用点它拖移的方法，或者说直接点它 ？OK。像我们现在点的是这个钢笔工具，有没有？右边有一支钢笔，没有？它写曲线工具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可以画那个路径头。只它画的时候，来我直接点一看哈，你慢慢点，它画出来就一定是曲线。它用点的方式，1到7点点一下，一样结束。没有这个，它叫曲线工具哦。就你画的时候，一定是画出什么曲线，它不会有直线段。所以它等下这一个有没有，就叫曲线工具。OK， 来这里看一下啊。